好，来继续来看，无要选总统的郭文铁，声量是愈来愈大。进前郭文铁批评区的排新党不分区的第一名，看起来进行是共产党提名的，这是让区的真火大做去甲告。啊，郭文铁是来回讲，伊只不过是讲出着大家想法。将两位区的上愤怒，要告台北市长郭文铁。柯文哲主席无凭无据，信口开河，污蔑说我像是被共产党提名的。我必须跟大家说明清楚，我是新党提名的。明明自己知道被人家抹黑抹红的痛苦，却没有办法用同理心。不满郭文铁的评论，区议提告诽谤，违反选罢法，嘛呛声，唔知饮醉输管。懂的也说，不懂的也说，莫名其妙的，柯文哲就红了。政治上的周星驰。郭市长听到被告，也反应平静。啊，至于交易这个就更有趣了，你一下子在国民党，一下子在新党，可以同时影响国民党跟新党的幕后老板，啊，这个猜也猜得到啊，这个所以有时候我只是讲出大家的想法嘛。伊讲伊只是讲出大家的想法，两个人的嘴偌济，还佫有通继续。